做包子和面的水也是有讲究的，一般1斤的面粉要用6到7两的水，也就是300克左右。调成面絮状，下手揉成面团，揉成一个偏软的面团，盖上保鲜膜，醒面至2倍大。接下来准备做馅料，先准备葱姜水，准备1段葱白，把它切成葱丝。1块生姜，先切片，再切丝。切好后放入小碗中，加入18粒的花椒，1个掰碎的八角，再加入温水，用手抓捏出葱姜汁，然后放在一旁浸泡着备用。接下来